下来请继续收看创意理财尽在运通。欢迎收看股市将军，台北股市大涨哦，涨111点哦，你有赚到钱无？你回答我，涨111点哦，没有借口了吧？不是要升息吗？不是要公投吗？不是很多人恐吓你吗？什么什么一堆因素，有四只大很大只很大只的黑天鹅，越崩越高。你要改变啊，改变什么？改变你的一些想法，改变你的做法。我常跟你分享这张字卡，这不是我讲的，这是马云先生。马云先生说的哈，为什么这个字卡一直给各位看？我要请问各位哈，马云先生长得比你还帅吗？啊，还是长得比你高？那为什么他这么有成就？为什么？你看这张字卡，你有感觉吗？你以为这个只是简单的几句话秀给你看？定格定这么久，定这么久要做什么？我要叫你马上行动啊！马上行动！什么叫马上行动？改变你的一些思维啦！会赚钱就是会赚钱，不会赚钱就是不会赚钱啦！你看节目看那么久，你看我讲话讲这么霸气，会员朋友在收看，会员朋友有赚钱不？会员朋友有赚钱不？我把讲一大堆基本面，讲出口数据，然后那几个月成长，亮几个红绿灯，你听这个有用吗？我只是要告诉各位，你看我的节目，你看我的节目去买股票，哪一次有让你失望过的？你每天在看，每天在听，听我讲，你还是没感觉啊？我都方法都教你了，来，我敢无跟你讲？你听，你听敢袂深？你逐天都听我讲这支股票，老师你拢讲同款的，啊无要讲啥？送乎你的，啊嘛无啥物。啊你若讲老师这也没什么，你有没有发现我送给你股票？哎，好奇怪，十日线都舍不得破。那如果我有本事先跟你预告，那你有没有印象？你有没有印象？你有没有印象？这一档股票什么时候预告的？你有没有印象？我先拿字卡给你看哈。我在本节目时段我一直强调过，不同的时间我有不同的操作方式，我有不同的选股逻辑。其中我有一项选股逻辑非常的强，没有失误过。我讲到大声到，你感觉呢？我讲我有一项逻辑，来，你有看到吗？我每次在跟你刚才跟你分享，我说我每次在挑低档背离的，没有失误过。你在11月16号没有看到这张字卡，我随便你。11月16号叠加，你家去看，你家己去看，你家己去看。那我再往前回推给你看哦，你看到的时候你会什么？你会说老师这哪会塞背啦？这干咪好高哎？老师，这敢会起？要惊死人哟！惊死人呢！你买这款股票，低档背离嘞！老师，我听你咧比低档背离嘞。那我再问你一件事情，一样定格在这个画面。我这边就跟你分享叫低档背离。那我有没有在这一天五叠加五叠一刚某 key 崩叠 key 崩哦？来，一样，我给你看哦，再遮起来，再让你看一次。如果本节目时段没有在12月6号公开讲，明着讲，哎，当时我把它，我把它盖起来，你干嘛干嘛可以立马先老师你卖开玩笑好不好？这盘子都没去呢，这你讲啥啦？都没去啊！啊，是安怎？你讲这天都爱注意。哎，抱歉哈，我从这边没有一天有讲过万润，没有一天 ，never。那为什么在很关键的那一天叫12月6号？
我相信你昨天看过，那我今天再播最后一次。如果你不相信我，你去看官网或去看什么上网去看。现在上网去看，你会发现于老师的点阅率非常的高。为什么点阅率非常的高？创新高，大家爱看啊。为什么爱看？因为我敢预告啊，我三不五时就送你股票，明着讲，公开讲，没有吗？一定有。播最后一次给你看，请导播重播这一段精彩的 VCR。啊，这呢？你看到东西是在家，实际是无啥赚啦。但是你哪，你卖底下乱抬，你不要乱杀。哎，这个股票是好股票哎，去年赚2.7块，你再听一遍，去年赚2.7块，今年的前三季赚3.68，你再听一遍，去年赚2.7块，今年的前三季就赚3.68，啊，未使买了啦。明哲跟你讲，你还是不敢买啊。明哲跟你讲，你还是不敢买啊。昨天。你如果敢买，因为我是前天，你刚刚看到 VCR 是前天公开，没有遮牌，没有盖牌，直接点这档股票，啊，干美塞贝休啦！去年赚2.7块，今年前三季赚3.68，安尼干美塞贝，你怎去买？你怎去买？开盘就买，开盘，你卖想足多，开盘去买，赚4块，上少赚4块，上少赚4块，涨涨停板。啊，今仔日呢？敢有漏开？敢有漏开？嘛是气啊！敢有甲你漏开着？啊，你莫要求伤济吼！老师也无涨停板呐、啊！你想伤济啊啦！逐工都嘛有机会，我讲你来找我，我讲你来找我，安尼咪足好诶！一支都有够啊啦！啊，电话甲你通知。较紧的嘛，你若要紧，你就来参，你就来找我嘛。你要改变啊，你要改变啊！你每天看我节目，减涨111点，很多人没有赚到钱，你知道吗？还在说这个盘上去又有压力，废话，每天都嘛有压力，每天都嘛有支撑，讲那么多没赚钱，你别大家嘛看，有无？当时讲的。老师今天没涨停，我今天刻意跟你讲哦，不要急涨，我不希望它急涨，我不要急涨的股票，我要它涨不停。啊，创新高叫啥？老师，你刚有讲，你刚有讲，你家刚有讲，来，家有讲无？啊，观众朋友嘛就厉害哦，可以上网去查股票。你刚看未先？啊，有创新高无？啊，创新高无？啊，创新高叫啥？其实我每天在节目上，其实我花很多时间在寻找好的标的、好的股票，包括有一些讯息上，凭良心讲，这个世界是不公平的，不对等的。你知道的，我一定知道。但是我知道的，你绝对不会比我领先。为什么？今天也假。我讲我当时这支，我请你来，我要让你反败为胜。我讲这支股票就是这支。啊，这支股票是安怎会使买？我说我当时哦，在讲越疯，我都是用相同的方式去找好的标的、好的股票，一季赚的比一季多，一季又赚的比一季多，成长。再成长，成长，再成长，啊，有影无影？预告啥？顶礼拜五，上礼拜五、礼拜六、礼拜天预告什么？礼拜一就是买家，买它，有无？是买它，有啊无？有啊无？啊，创新高叫啥啦？哎，过去之绩效不代表未来之绩效，工会、金管会都有要求。哦，我都要照念一遍，创新高叫什么？叫通通赚钱呐！啊，或许你猜到啦，老师，我嘛知这支股票，啊，今仔无去呢，
无去是袂使讲了啦。太棒了，这就是我要的。你有看过一个小回测哦，小回测一趴，今仔日就一趴，回测五日线，量缩，碎啦！做股票就是要有霸气啊，每天只讲涨的。当然我知道今天很多人讲机器人嘛，对不对？对不对？我刚属性无甲你讲，我甲你讲，这支叫第一名的啦，第一名的机器人，带一支。我一定有甲你讲，我若无甲你讲，我随在你。有图有真相，我若无先甲你讲，没有字卡，无这张，我凊彩你啦。我甲你讲啥？我外资卖不下去，欸，奇怪呢，外资一直卖，而且整天一直卖，撸袂撸撸撸袂撸欢喜，啊，股票撸来撸管，这个要注意嘛。放大，好下，安内赛，安内加内赛，11月24号，给我全图。11月24号，你去看这部，你去看以前的这部，若无这张，我随在你吼。那无这张我的名，给你倒过来下，无要紧。我跟你讲，外资卖，哎，为什么卖不下去？哎，还越卖越高嘞，越卖越高。其实我们有一档股票，这档股票叫怡特，有异曲同工之妙。来，我给你看，你就知啊。什么叫功夫？你看这一坨，你看这一坨，这外资卖到。邓阿雄给，你以为他很聪明吗？他不见得是很聪明的啊。但我这边没有买啊，我这边也没有买啊，因为跌下来外资，他有时候需要经过一些时间的整理。但是我买在起涨点，我买在起涨点就够啦。你有没有发现，我当初跟你讲，投信买一堆，包括这什么？哎，哦，连外资都来搞到旁顶完了啊！感谢哦，感谢，700张。521张，啊！我正经甲你讲啥？我是看啥？我看投信，有无？一礼拜，安尼你看有无？有看有无？投信买了完，今晚话外资买完，现在话上买，哈哈，安尼有赚钱无？会员朋友，安尼有赚钱无？还要解释一大堆，讲东讲西。讲了一大堆，不需要啊！要不要跟你分析很精彩的内容？今天很多人讲机器人，对不对？我也觉得百思不解啊。很多沾一点点边，都叫他机器人，没关系。那我今天问你一件事情好不好？如果川普说要把一些重量级的一些电子产业移回到美国本土去自行生产、自行制造。哎，机器人，那你以为机器人手背它不需要厂房吗？你们只知道机器人，那机器人这些自动化哪一档股票也有关系？你敢知道？你若知道你会赚钱啊。我知道，我给你预告不？这啦，我今天买这支啦，它是机器人厂房的啦。啊，你机器手背你入去，啊，你无厂房，啊，你是怎啊？把机器手背放在外口土地哦？安尼哪有赚钱？你哪知你就赚钱啊？而且这家公司前三季的获利是去年一整年的2倍，你知不？你还没知道，当然跟你分享了。第二阶段，那我知道你错过。今天很多人讲上瘾哈，可是拿不出字卡，领先啊，领先的重要性啊。那有没有类似像上瘾这种卖？卖不下去，那这一档呢？卖不下去啊！哎呀，那越卖越高，重点是这个哦，赚的比上银还要多一倍。
股价却比上银还要低，好，它也是百元的哈，百元以上的股票，再看一遍哦，赚的比上银要多一倍，股价却比上银还要低，卖卖卖卖卖不下去呢，卖不下去，卖不下去呢，你觉得呢？这样就会赚钱呐、啊，你要找对的人，懂吗？我知道你们很想看我节目，那我今天还是要跟你分享新的标的、新的股票。第二个阶段回来的时候，我有准备好，因为越多人越喜欢看我的节目，我就越大胆的预告。这是分析师的职责，不是每天在吹牛比赛，分鸡龟，打干拢涨停板，龟趴探龟板，你买龟丢个探龟板。那种小朋友节目卖个看啦，笑死人，看假烫的啦，看最有霸气的节目啦。欢迎朋友在收看有赚钱无？有啊无？事实胜于雄辩啊，就这么简单啊。我们中场先休息一下，待会第二阶段回来，我来跟你分享哪一些是超级低档区的股票，就如同这个侧标，你错过了星象，你错过了百元，你错过了上瘾。这些我通通都有跟你预告过，那这一档股票你想不想知道？中场回来再告诉你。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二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余老师有帮你找到最新的股票，你相信我就对了。两三天，什么叫两三天？你跟我做两三天，有时候速度真的非常快，两三天，两三天会不会就回来？你不要想那么多，你想再多没有用，没有用，你跟我做就对了。快速单股，快速单股就是要快，就是要快，一样哦。开放试做，开放让你体验来试做，只要定金价，请你拨打02-2365-9333，02-2365-9333。制胜关键，您需要领先的资讯，精准的分析，大来专业分析团队为您掌握。大来国际投顾，请直播02-2365-9333，02-2365-9333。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让自己沉淀，享受这片刻的宁静。Choose your own life， 鹅牌气密窗。走得越远，就越知道自己的极限在哪里。你还记得你小时候曾经梦想要拯救世界吗？想改变自己吗？那就朝向世界出发吧。各位知道怎么赚钱吗？事实上，最近很多投资朋友来，我还是跟他们强调，一档一档的做哦，手边的股票要整理，这么做就对了，这么做就对了。有人会跟你讲在哪边买，怎么买，怎么重压。现在不是所谓的大那种成交非常的大，所以你进出你速度你本来就要够快，你才赚得到钱。而且你不能想太多，你不能老是告诉自己说这个盘如何又如何，你要想办法去解决，很多事情是要想办法去解决它。那我节目上常在跟各位分享的股票，我能够跟你讲，我就尽量跟你讲，点位我都跟你讲得非常的清楚。那我先强调一下，当时我跟你讲智基，快速带过哈，我在哪边你，我相信你都会背的啦，因为你节目你每天在看，这边买，连卖我都有跟你讲，卖掉呢，卖掉连买什么股票，我都有跟你讲。
过去之绩效不代表未来之绩效，这是工会金管会的要求，所以我每天都要附送他一遍，涨停板全部赚钱，创新高全部赚钱。当全部赚钱的时候呢，我有没有跟你分享这档股票叫凯盛？有吧，有吧。好，今天凯盛创新高，创新高，我先卖一趟。为什么我要交代一下？创新高我先卖一趟，资金才会活化。我不可能每天一直报一些那些股票嘛，有新的，有强的，有猛的，我当然往那边去靠拢啊。你正在收看的会员，刚刚于老师讲的有哪一句话是讲谎话？今天我们叫你出凯盛创新高，先叫你先出，对还是错？当然是对的啊，才能够再买下一档股票啊。我说过我挑的标的，你只要跟我做，你跟我做，你会赚到很多钱。明哲跟你讲，你不敢买涨停板，那都要过去式。那我要问各位，这些都有跟你分享过，你为什么不相信？因为你都是用你的方式在操作股票，所以你不会相信我讲的。你记不记得我曾经在节目上跟你分享说，哎，这些股票你不要乱杀，因为杀哦，有时候会杀过头，杀错了，杀错了很没面子，又很不舒服。你杀错了，你不觉得很没有面子吗？乱抬乱抬，你为什么要去乱杀股票？你懂我的意思吗？这些这三档是当时我跟你讲，你有你来找我，没有一档有让你漏气的，没有让你漏气。包括呢，包括你刚才看到啦，上瘾涨停板，为什么？卖卖卖卖不下去之后呢，又经过稍微小幅度的整理之后涨停。那我也说过啦，好的标的好的股票你要自己去寻找啊。有一些股票当时有这些时空背景，你知道这张股票叫什么名字吗？这张股票叫风翔。很多人买在这边，很多老师买在这边，跌下来不要不紧，没人要插你。那我把这一坨放大给你看，这一坨放大是这样子啦，这样啦。老师为什么会跌那一段？最主要因素有什么？它的汇损，因为它今年汇损大概是两毛，去年汇它去年没有汇损，去年是什么？大概有零点五元，哦，那今年因为八月也是第三季，它配发现金股利，所以这一段跌是跌什么？他们从美国的钱汇回来到台湾，所以会有汇损，再加上钢价的问题。但是你要知道哦，当这个整理完，整理完就会有机会。一定会有机会，一定会有机会。你或许不相信，你看这张字卡，我快速带一下。如果你看得懂 K 线，它就是一个 W 的底型。你再看一下 W 的底型，它整理完不是什么，不是一比一。很抱歉，它够狠，够彪，够什么？够剽悍，是一比二，而不是一比一。你懂我的意思吗？所以股票呢，你不要在低档区每次都要乱卖乱卖。那真的呢，大家今天在买的股票，大家都在买什么？买奇奇怪怪的那些机器人概念股。那真的有一些我刚刚强调做厂房的，哎，那你盖机器，你那个机器的手背，那你没有这些厂商来盖厂房的话，那股价如果在相对的位置相对够低，前三季赚 1.98， 去年赚1块钱，这种公司你不敢买吗？所以呢，我希望你来什么？你来跟我体验。体验这个魅力，你再看一遍，你跟我这样操作，因为什么？因为我知道你错过上瘾，我都有明着跟你讲。那我说这一档股票它赚的比上瘾还要多一倍，股价却比上瘾还要低，外资卖不下去，它就是要怎么样？你自己决定。电话拨通，这档股票让你带回去，再讲一遍，电话拨通。把这档股票带回去就对了。感谢您的收看，明天再见，拜拜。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二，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余老师帮你找到最新的股票，你相信我就对了。两三天，什么叫两三天？你跟我做两三天，有时候速度真的非常快。两三天会不会就回来？你不要想那么多，你想再多没有用，没有用。你跟我做就对了。快速单股，快速单股就是要快，就是要快。
一样哦，开放试坐，开放让你体验来试坐，只要定金价，请你拨打02-2365-9333，02-2365-9333。制胜关键，您需要领先的资讯，精准的分析，大来专业分析团队为您掌握。大来国际投顾，请直播02-2365-9333，02-2365-9333。这是 MIT 微笑标章的菱形吊牌，上面有 MIT 微笑标章、产业别图腾、验证机构，还有标章编码。哇哦，小小的吊牌上有这么多清楚的资讯啊！如果不放心，还可上网查询哦。都挂保证了，那我还挑什么呢？挑款式及颜色啊！认明驾当哎 ，MIT， 安全健康值得信赖。退休后是人生的新起点。在全国各地有很多银发族选择当志工，贡献所学，去服务社会，去体验生命的新视野，享受退而不休、快乐学习的生活。就从乐龄学习中心出发，教育部为您准备了人生新舞台，欢迎加入乐龄志工，展现银发活力。乐龄学习中心欢迎您。有主力买的股票才是股价涨跌的关键，每天追踪法人动态，以筹码面搭配基本面选股，配合技术分析找买点。富贵赢家终极选股方程式，立即上网搜寻富贵赢家麦克连02-2363-6322。